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Andrew Man， 欢迎收看 Andrew the Man TV。今天这个影片呢，要教大家如何省下旅游住宿费，还有飞机票费。那我们进去再说。那么最近呢，大家都知道，如果我们住入酒店的话，我们要付一些的旅游税。那么今天这个影片呢，是要教大家如何省下酒店费。这个方法呢，就是透过 Traveloka， 说3次，因为很重要。相信很多人已经知道这个网站或者这间公司了，可是也有很多人还不知道。Traveloka 它是一个帮忙订购机票和酒店的一个平台。那么其实透过 Traveloka 来订购酒店或者飞机票的话，它有很多的好处。那么今天这个影片呢，就只跟大家分享它的最重要的2个好处。第一就是它会提供我们 free discount voucher。这个 free discount voucher 呢，都会在它的网站出现。Discount voucher code 就是可以让我们在透过它的平台来订购酒店或者飞机票的时候，它会给我们一些的折扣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现在有什么 promotion。Flight up to 40 ，Hotel up to 50。它这个包车呢，它很常都会在周末的时候提供给我们。当然不只是周末，比如说它连 weekdays 也会提供我们这些包车。可能一些人会说，Hotel 只是 up to 50嘞。如果你一晚的酒店住宿费是200块的话，那这个50块已经让你省下25%。25%哦，是非常多的一个折扣哦，非常划算。那你们可能一些会说，他 mark out 了，然后再扣这个 voucher 给我们。那你可以做比较啊，你可以透过 Traveloka 来开你想要的酒店，然后再看其他的网站，你可以比较，你可以自己看看，括好 voucher 哪一个比较划算，就帮你省下了酒店住宿费。那么曾经呢 ，Traveloka 它提供过有一次的 discount voucher 是50%的 discount voucher， 然后机票是 discount out to 马币100，然后 hotel 是 discount out to 马币150，非常划算，非常划算。那一天的 promotion， 身边的朋友们几乎都有订到他们想要的酒店或者他们想要的飞机票。那么这个 discount voucher 呢，也可以用在机票。说个比方，你在 Traveloka 看到你想要的机票是差不多马币200块，然后你在官方的航空公司网站看到价钱也是200块，可是呢，你扣好包车，你扣40块，你也省了20% 的飞机票。然后呢，航空公司可能还会 charge 你的一些的 credit card 的 convenience fee，Traveloka 不会。那我就进入第2个重要的要点，就是 Traveloka 它强打 no hidden cost。所谓的 no hidden cost 就是你一开始搜寻的时候，你看到价钱，你付款的时候就是那个价钱。我们继续刚才的比喻，如果你在 Traveloka 找到你的机票是200块，然后你在航空公司的官方网站看到也是200块，可是你扣好包车呢，你已经省下40块，然后它又没有 charge 你 credit card fee， 所以你可以省了又省，你可以相比之下做出明智的选择，帮你省下飞机票费用。那么 Traveloka 公司呢，它其实比较鼓励大家用它的 Traveloka App， 就是这个蓝色的 Apps。那么你们也可以 subscribe 他们的 newsletter， 一方面他们有什么 discount voucher code， 他们可以 email 给你，然后你就可以第一时间知道。而且真的，它几乎每个星期都有 voucher code， 你们要把握机会，省下这个旅游住宿费还有飞机票费。对，这间酒店我就是用 Traveloka 来订购的，因为它扣好包车过后，我觉得还蛮值得的，所以我就选择了它。而且注意哦，这些的好处不只限制于在 budget hotel， 在任何的酒店都可以。希望这个影片可以帮助大家省下一些的旅游住宿费，还有飞机票费，让你们旅游的更开心。那么如果你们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 SSL 我，记得 subscribe 我的 YouTube channel，share 我的影片，教你的朋友们如何省下旅游住宿费，还有飞机票费，还有就是 like 我的 Facebook page 哦 ，Andrew the Man TV。那我们就下一个影片见啦，拜拜。